千呼万唤始出来，讲紧嘅系个几星期都冇露面嘅俄罗斯总统普京。星期一佢喺圣彼得堡同吉尔吉斯总统阿坦巴耶夫会晤，粉碎咗外界种种嘅传闻。62岁嘅普京一面笑容，睇嚟精神都唔错。阿坦巴耶夫仲话，普京现身之前曾经载过佢游车河添啊。对于潜水10日惹嚟外界种种嘅揣测，普京讲笑咁话：冇八卦，生活咪变得好满。星期一正值克里米亚加入俄罗斯1周年，普京亲自下令北方舰艇全面戒备，同埋喺北极展开军演。而同日北约的战舰就进入了黑海准备军演，力证普京的地位稳如泰山。普京在3月5日在莫斯科和意大利总理轮齐会面之后，一直都没有公开露面。之后就谣言满天飞，传出的健康抱恙、政变甚至身故等等的流言。亦都有传媒说普京陪着绯闻女友卡巴耶娃在瑞士待产，克里姆林宫都一一否认的，但是都不够普京精神奕奕走出来这么有说服力。 WNTV 东网电视新闻台报道。